好，这一台是 MSI 的 G1722QE，那我们把它拆起来哈。这个客户遇到的问题是风扇异音，我们这边录一小段，说明给其他的一些用户了解哈。像这样子，我们将这个风扇转一下。这个就有问题，转这边看看，这边是没有的，而且比较滑顺。好，然后这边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对照一下看一下哈。这个是 GPU， 这个是 CPU， 这边就是 GPU 的风扇异常，它这个是一组的，整个散热模组，它这个内扇可以拆，这个内扇可以拆，但是也有分呐，就是 GPU 或者是 CPU 使用的风扇。OK， 我就先记录到这里，拜拜。